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白丁啊。今天做一支这个 Waterman 的，就是说，其实 Waterman 算是我平常日用笔的一个品牌了。基本上我所有日用笔都是 Waterman 为主。那我迟一点会介绍一下我那个的日用笔，喜欢的可以去看一下啊。好，那这支是一个 Waterman 的 Clarin 的，就海运嘛，它的一个中文翻译应该我去谷歌那边 Google Translate 那边去查过，好像叫卡伦，我不知道为什么翻译叫海运。那这一支其实算是日用笔，就平常书写不算签名的话，我最喜欢的一支笔，因为我通常就是如果是签名，我还是会用大笔。那像这种中等大小笔，我还是会用这个 Clarin 为主，或者之前有看到过的百利金。好，那这个的话是那个国内应该是国内专柜的一支笔，那国际专柜嘛，对，比较贵。然后整根笔盒的话，其实就是这个外盒，就根据我之前拆过的，就这个外盒不一样。这个是那个什么法国巴黎暮光之城限定版，所以这里看到的话就是整个是亮面，这里是哑面，然后就这样子一个 day and night 嘛，就这样子一个变化。整根笔盒的话，你们能看到就是有贴这个，我记得正常我不知道有没有，因为其他的我也没买过。好，那这一支的话，反正就是笔盒，那基本上这样子干干净净的。然后再下来的话就是，让我拆一下。好，然后这里的话就基本上都一样了。所有 Waterman， 如果你买这支笔那个笔盒，我或者别的系列，只要不是旗舰的。像那个权威啊，就 Hemisphere 或者 Hemisphere 那一类的话，基本上差不多。然后其他的，然后这根笔一出来的时候嘛，那就打开。那平常是这样子，那这样子嘛，那我把笔给拿出来。然后这里还有那些什么保修什么，所以就一个国内的一个中国品，不同语言等等的。好，那大概笔盒就这样子了。然后再下来把这个给盖一下。好，然后再来下来讲完这支笔以后，当然同时会把我别的另外几支钢笔的一个 Waterman 来讲一讲。那这一支是我现在改了，就是日用的，就是拿来评测，专门评测用的一个，就对比用的一根原子笔，那这样子你们更好看到粗细。好，那暂时我手上的就之前我前面有做过一期黑色的，但黑色那支已经被我卖了，因为笔尖给摔了。然后剩下就这四支，那这四支就现在手上的 Waterman。那现在因为有纹理的，我只喜欢这一种，就像它别的有些菱格或面条那种有点太夸张了，不是很合我口味。那整根笔的话，再下来，那现在你们能看到就三支笔怎么样？你们喜看你们喜欢哪一支了？然后我这一支也是那个 North 入手的，那你现在看到好像有点开始脱度了，这个地方我不知道是不是故意的，还是应该不会了，整根就有点脱度。那你看到这有点泛铜的一个色，能看到吗？开始脱了。好，然后这支因为也挺久了，然后再下来，我们把这个笔给打开一下。对，这两只被我兑换了，因为我觉得金色配金色尖好像比较好看，这样子。好，然后笔尖总成的话都不用担心，它基本上这个系列就是玩笔杆了，因为总成基本上要统一。而且我喜欢它另外一个原因就是说，它这个笔尖嘛，真的是跟平常那种大名尖或暗尖不一样，就是说它真的有动手去，怎么说，改过整个笔尖的一个，怎么说，我觉得它比较下本这个品牌。好，那你看到这一支是以前一开始用来签名的，我就是用墨蓝的，就是那个Catridge 就来签名用的，基本上，所以这一支我一定是有一支笔长期用这个的，因为书写量不大，然后用这种就刚刚好这样子。而其他的这另外一个东西就是这个是一个 F 尖，那说过万年 F 尖，然后再下来这些我先把它给关上先。然后这一支是那个琥珀 Amber Meridian， 然后这个 Day and Night 三支基本上算是起了。然后再下来就是这一支跟这一支一个对比，这一支你们现在看一下，我应该是一，不知道你们，一支是 M 一支是 F 的，但是 M 这一支的话是有
有一个飞白的问题，就是一开始写第一笔不出墨飞白，然后这一下你们就能看得到，就是其实我整个笔尖前面这个地方嘛，你看是往内弯的，这一支是往外弯的，这一支其实是修过调过尖的。那主要给你们看一下，就调完以后有什么差别。其实这个在算是水系视频的这个，非常抱歉啊。然后一样就是我直接就拿这两支然后作为评测，因为这一支 F 尖的话，我觉得试来没什么意义。然后再加一支这一个银的子午线，然后做一个测试给你们看一看，主要书写一下。然后就看给你们看看修完笔是怎么样一个效果，然后你们下次修笔的话可以衡量一下要不要修，还是说直接换一个总成这样子。好，那个本子也是一样，这个等你们给我普及一下这个是什么本子啊，反正淘宝买的。好，也是一样，快进一下书写。好 ，OK 了。那你们现在能看到，对，就是我的 F 尖是比我调整过的 M 尖还要粗的。那这个调整尖的话，我当时这根笔是飞白了，那这支是没有的。然后这支修完以后，现在就也调整过尖，然后效果好像比这支好。那现在你们也能看到，就是 0.5 的一个，就是这个为什么你会觉得粗很多，其实跟笔尖没有关系，而是我墨水。我现在用的墨水是英雄的那个什么好像是叫4001还是什么，反正我就买国产笔送的，我现在就用那个墨水。然后这个纸你看到其实有点透底的，所以说它的吸水量比较大，然后显得我这个墨水很粗，其实不是。那你看其实它就应该比这个或者粗一点点，或者差不多粗。那我刚好就模拟一下平常书写习惯。那平常我选纸，我 A4 纸的话，我记得也是会有点溢纸这样子。那我觉得这样子模拟平常情况会好一点。所以为什么那么多人他追求 EF 尖还是有原因的，因为墨水，你要用完一罐，其实还是很长的一个时间。那我通常我就很随意，能用就用。但是爬格纸的话有点紧凑，但是不行就隔一行吧，或者写大一点。影响不是很大，那大概就是大概就这样子的。那有什么问题可以那个下面给我留言。那笔的话基本上就这样子了，菱格或者面条的那几支说实话不是很感兴趣，所以就没有入手了。那反正就是基本上我选笔就是不会选说先不管好不好用，反正先喜欢再说，喜欢了然后就放在一边，然后就收起来，就然后用来用去其实就那么3-4支。好，那一个大概就这样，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那一个谢谢大家，拜拜。